我们之前介绍过的 AI 工具 Domoe 刚刚发布了视频转绘画风格 2.0， 这个新版本首先发布了宫崎骏的动画风格。Domoe 现在有10种视频风格，可以一键将视频风格进行转化，比如素风格、漫画风格、扁平化、动漫风格等等。新升级的能力有大幅的进步，比如这个视频，在大幅度的舞蹈动作下，视频风格也能够保持稳定。将 Sora 做出来的狗狗通过 Domo 再次做一下，也是挺帅的。